大魔王，说好的每天跟你说一次喜欢你，现在就补给你。我喜欢你，我喜欢你。够了，我不想听。花灵喜欢浮屠。 你若再敢惹我心乱，我便杀了你。我心乱。你若再敢惹我心乱，我便杀了你。宿主，也许几世轮回后。 至于吧，以前你不也常说下一个更乖吗？小九，我还想再赌一次。宿主，别这么极端嘛！宿主、嗯，宿主别呀、啊，我们再想想别的吧。